飞机作为世界上最快的交通工具，它可不像汽车一样会堵在马路中间，而有了它，也会让我们的出行变得十分的方便。在国外，有着许多的动手达人，他们便尝试打造属于自己的个人飞机。此前就有人发明了一款由70架无人机捆绑好的特殊飞机，并且顺利地脱离了地面。但针对于接下来的这一款设计相比的话，就有一些大相径庭了。在视频中我们可以看到，这款飞行背包是一位国外的专家所发明的。据了解，他花费了整整15年的时间才研发出来，是一款新型的喷气式背包。只需将背包穿在身上，通过下方的滑轮进行前进，来模仿整个飞机的骨架进行飞行。只需按动背包上的喷气装置，它就可以带着人一起飞上天空，变成世界上最小的飞机，同时也是最方便快捷的。而直到现在，这款设计还没有得到广泛的应用，毕竟在安全方面还得不到保证。而且据小编了解，想要驾驶好这架飞机，它所需要的驾驶技术是非常高的，这就让一些头脑发热的人望而却步。屏幕前的小伙伴们，你们是否也想尝试一下这种私人飞机的感觉呢？